繼上一首全世界停電第2年得到我哋叱咤 No.1 之後，派上呢一首帶點小調味道嘅心中那位住客。就算了眉頭，看牆上掛鐘春與夢，誰在邀請我？熒幕的裂縫，半夜裏透風，刮起的往事，隨藥片服用，就怕計不清放縱，舊愛離別了，仍住我心入面，怎還好？陽台上的身影，永遠抱不到月亮，門牌下的陰影，總算被霓虹照亮。實塵埃，重塑最美麗的假象，還要等到那一天再無痛癢。戲院都掛念淘氣的小情侶，傻到拿着一束花暗戀，都一樣。遲早世界塌下來，完全沒方向。還記住無聊舊帳，陽台上的身影，永遠抱不到月亮，門牌下的陰影，總算被霓虹照亮。為你惹一剎塵埃，重塑最美麗的假象，還要等到那一天再無痛癢。心有人長住，仍然是那道門，但歲月留不住，頭上冇白雪，正好的日子，翻開桌上掛信，認錯是你的字。陽台上的身影，永遠抱不到月亮，門牌下的陰影，總算被霓虹照亮。恨透了春天，什麼都不漂亮，不似樣。突然間有一朝早打開個衣櫃，發現咦，點解咁鬆動，仲可以擺咁多衫嘅？原來對方一早已經搬走咗。曾經同你好親近，曾經同你住埋一齊，共用一個衣櫃嘅佢，從此住喺你嘅心入邊。嚟自 Gordon Flanders 嘅新歌，當然係佢自己作曲，陳詠謙填詞， Justin Yao 負責編曲，而監製方面有 Gordon 加上 Justin。心中那位住客，曾經佢喺你身邊，而家佢只能夠喺你心中出現。